不要找我，要穿睡觉，太贵啊！因为我们是商业学校，所以每年都会以不同科系的同学发挥他们的专长，设计不同的课程。那今年的主题是以海洋环保为主题，然后希望小朋友可以落实根本，减少垃圾的产生，才可以达到海洋的生物的永续生存，然后可以跟我们人类和平共存。那就是希望各地的小朋友都可以来多多参加我们的营队，然后把我们的理念传承下去。今天我来这个活动是因为我爸爸刚好知道这个资讯，我来这里参加这个活动。我来这里是想要学到有关图书的知识，让我可以增广见闻。希望这个营队我之后还有机会可以参加，谢谢。来，园林家商赞不赞？赞。中说科大赞不赞？赞。说美福赞哈，来，打个赞了哈。来，国立园林家商赞不赞？赞。好，来哦，爱保持笑容，牙齿都出来，请站这边。